这个多少钱？1块钱。这个呢？那个好像4块钱。放回去吧。4块钱可还行，现在冰棍要4块钱一只了。3块我也买不起，来个1块的。多少钱？一共？你付完了吗？我190。你也太可丁可卯的花了。买冰淇淋了吗？我没有钱了。你花了多少190，我拿出去了一根青椒，一个土豆，然后刚好100你买啥花了那么贵呢？我的肉65。请你吃个冰淇淋吧呢？请你吃个冰淇淋吧呢？你不就是这个意思吗？不是这个意思啊！我是在这边站着。你要吃什么吗？你就说吧，3块钱以内。然后就冰棒。好。你们也能买得起冰棍吗？咋了？我有人请。哎，我打算给你一半来着，我只能买得起这个1块钱的冰棍，要不要了你？人家现在挑了个贵的是吗？人家能请我吃巧克力的。太讽刺了。这个没动，这个没动。是果冻的吗？是果冻的吗？不是果冻，就是冰，它就是口味冰。刚放的吗？为什么没有？哎，这个是。这个应该很贵，他点了一个梦龙。梦龙10块。Super expensive。只有他。